推饭呢，今天吃一个糖醋系列，先来个糖醋鸡蛋。刚出锅的老香了。太烫了，让它晾一晾。丸子，再来一个糖醋切合。太香了，哇，黏黏糊糊的，好久没吃了。放芝士就香啊，晾一会儿。
又烫又辣。在这个锅里真是越吃越烫，越烫越辣。三养的三包有点量太大了，吃撑了都快。哎呀，我去！太过瘾了。